神的名牌，我们是直接面，他一眼走过来，总会多看一眼，他像一片流云，悠悠在我心间，爱的爱不知道他的心中，却哪知道那天我们没有再见，那你不要笑的，你哪有你别笑个话飞我白灯了，七十年代张金泉的白灯呢？哦，张金泉你看呢？这白灯是黄青年，你知道不？对，摆个白灯了了。我三十七年无笑，你三十七年无笑，你好笑？你这五十八岁唔捌笑过？你敢无得报？好灵感啊！你看。对啊，这个哇，嘴讲啊好夸张，哇，我听得我过瘾呢。以前于谦大哥的歌蛮多的，七八十年代。寻觅。寻觅 ，OK， 对不？来，寻觅，来，我没过不要你啊！来，海边啊，寻觅，我需要安慰，哇，来，我需要安慰，你哪不敢好？看你，我是惊边不要怕，后边花三高升叫龙龙灯了，咱笑笑到十点半 ，OK， 来，我需要安慰，我需要安慰，应该，好，鼓完就笑，好啦。哎，肥龙，好啦！我为谁在流浪？为谁离开我？你别要给两边搞啊！ Okay, 又来卖萌哇 ？OK。笑先，我看到牙齿来了吗？我该想你笑先，你不要脸。来，给说，哎，拍谢，怕我啊？你怕啥啦？难道怕啥啦？我怕烂菜。来一段，这首歌我应该 OK 的，我的时代歌。为谁离开我的家乡？好似有泪洒成霜，只有你明白无恙。谢谢，我学到很多东西啊，我学到怎么进歌，学到什么东西，今天很开心啦，能跟你教切磋两首歌，好吧？我们下一次如果再见面，你回家念那首歌，因为我已经会唱了，什么歌？王昭君。
笑个死啦！笑笑什么花果？恁爸都不要笑王昭君啊！讲什么话？给你观众闹呀！这首歌只有一个人可以跟你合唱，所以王浩峰不可以了，他太软了，我以后也要软软的，很难难，很难沟通啊！谢谢我们的箱子宝，谢谢老师。刚才网络啊，我们今天超过2000多人看，你唱的时候，每个唱歌星都掉成1900人，你的反而没有掉，上2000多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很多，尤其那个什么叶亚伦啊，很喜欢两个你的歌，你一下台他就退了，他不看了。哦，真的，他很欣赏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有空交流交流一下。可以，好吧。好的，加油啦！我们的姜世峰真的一个非常棒的歌手。哦，因为那这些歌哦，如果新一代的歌手，那个林建辉也不要求了，只有一个天野在唱，一块老歌存一块天野，我非常欣赏哦。因为老歌挖出来，跨国台的人较熟噶，但是查某呢，少年的这块真的老歌，你姜蕙歌、陈小莹的歌、陈英杰的歌难不倒他，我觉得他是点唱机哦。我觉得目前歌台歌上最都是伊了。好不好？新歌了解，老歌不了解，好不好？来个掌声，鼓励鼓励我们的2018年歌台，新人奖，得到我们的新人奖的罗恩琪小。